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来到天亮论证频道，我是张天亮。今天是2026年6月26号。今天一天呢，发生了很多的大事，最令人震惊的呢，就是北京时间的6月26号的晚上，北京朝阳区的 CBD 地标建筑就是中信大厦，其实也是北京最高的建筑，俗称呢叫做中国尊，遭到了一架小型飞机的撞击。网上传出的画面显示，这个大厦两侧的玻璃呢出现了破裂，疑似飞机残骸散落在路面上。这个楼体的底部呢也一度冒出浓烟，现场的人员被紧急的疏散。根据现在是网络上传出来的消息涉事的小型飞机呢疑似东石双月通用航空公司的一个叫做 B12PP 的飞机，它是在大概晚上5点半的时候从石佛寺机场起飞。然后呢，准备在5点40的时候降落回到原来的这个机场，但是呢偏离了航线。然后呢，这个飞行的监测追踪系统啊，就是可以看到它一直在往北京东五环一带飞。之后呢，这个信号就消失了。消失之后呢，这个飞机就失联了。这个事情对于习近平来说是一个很大的不祥之兆，因为习近平号称叫做定于一尊嘛，而这栋大楼的名字呢就叫做中国尊。目前呢有消息说，这个小飞机的驾驶员他的名字叫做刘俊华，是中信旗下的这个叫做银信理财投资部的总经理啊。大家可以看到这个人看起来是一个非常知性而且是非常成功的一个女性哈。她呢其实是以前是人大毕业的，她是金融学的硕士，大概在金融市场已经打拼了16年。所以呢是属于这个中信的高管呢，不知道为什么突然之间驾飞机撞入了这个中信大厦啊，这个事情是一个非常蹊跷的事情。当然这只是大家的一个传言哈，不过呢确实有消息，就是有这个当时飞机驾驶员受重伤啊，然后呢他撞进去了嘛，就没有死，然后呢被抢救出来，放在这个担架上。那如果你要是从高空拍摄的这个照片相比，这个脸部轮廓呀和这个刘俊华呢确实是有几分相像。这个事情一个非常古怪的地方就是说，这个飞机啊从它偏离航道，就是大概晚上5点40的时候偏离航道，到晚上6点的时候撞入这个中信大厦，中间大概有将近20分钟的时间。在这20分钟里边，号称是防空如铁桶一般的北京竟然没有任何的察觉，或者说即使察觉之后没有办法阻止。也就是说呢，北京这边是没有任何应急的预案的。那如果飞机再稍微偏一点的话，它都飞到这个中信大厦这儿了，再往前飞一点的话，再往西面飞一点的话，就可能会撞入中南海。所以我估计习近平这一次肯定是火冒三丈啊，夜不能寐，说不定会把北京卫戍区啊、空军的等等都要叫去训话，甚至可能会撤职查办一批人。咱们一会儿呢再说一下这个事情的详情哈，给大家梳理一下这个事情的经过。今天想说的第二个话题呢，是全国人大常委会星期五下午在北京闭幕之后呢，发表了一个公告，宣布有15人被终止了人大代表的资格，其中包括政治局委员马兴瑞啊，这个是已经没跑了哈，官宣了已经，然后现在人大代表资格已经失去了。人大代表资格其实是一个保护伞啊，有了这个人大代表资格呢，就是你不会被移交司法啊，首先要去掉你的人大代表资格，然后才能够移交司法。所以呢，这个马兴瑞呢，就是可能下一步马上就要被移送司法，进行审判了。那么除了这个之外呢，还有重庆市的原来的市长叫做胡恒华，还有就是马兴瑞以前的旧部，也是广州的市委书记，叫做郭永航啊，这一次都被罢免了人大代表的资格。另外呢，还有就是中国国家金融监督总局的原局长李云泽啊，也被罢免人大代表资格。共军的话呢，还有3名上将和3名中将被免去了人大代表资格。3个上将是许学强，空军上将；李凤彪，陆军上将；还有一个呢是郭普孝，空军上将。但是呢，就是到目前为止，对于张幼霞跟何卫东的处置呢，仍然没有公开。这个事情咱们一会儿呢也做一点分析。第三个话题呢，说意外也不令人意外哈，但是呢，我觉得至少很多对这个川普跟伊朗之间达成所谓的这个停火协议，或者是这个谅解备忘录的人呢，可能是一个比较欣慰的事情，就是川普呢今天下令轰炸了伊朗。实际上这个事情是对
对霍尔木兹海峡进行控制的一个回应。伊朗呢是说，所有的经过霍尔木兹海峡的船只必须得由伊朗批准，而且只能走伊朗指定的航线。那么当时有一个新加坡的船啊，就是被伊朗就是因为没有听伊朗的话嘛，就被伊朗给炸了。然后呢，还有一些船只呢被伊朗下令勒令他们退回到海湾。那么这个美国当然对霍尔木兹海峡受到控制这个事情非常的恼火。那么在今天下午呢，美国就对位于霍尔木兹海峡附近的伊朗岛屿，还有呢本土上的伊斯兰革命卫队的军事设施实施了空袭。这个打击的目标呢，包括导弹和无人机的储存的地点，还有呢就是发射的阵地无人机发射阵地，还有雷达设施，还有指挥所。根据美国中央司令部的消息呢，说这一次空袭是针对伊朗对这个阿曼湾附近一艘商船，应该指的就是新加坡那个商船的回应。然后呢，他们认为对新加坡商船的袭击是违反了美伊之间的谅解备忘录的。那么伊朗这边的话呢，也不想示弱。那么随后呢，由伊斯兰革命卫队控制的塔斯尼姆通讯社呢，就对外发布消息，说这个革命卫队为了回应美国的空袭，已经对该地区的多个美军的高价值目标进行了打击。革命卫队呢还说，根据这个伊斯兰堡的谅解备忘录第5条款，霍尔木兹海峡的通行和航运管控权是归伊朗的，而且警告说，如果美国后续还有类似的这种侵略行径的话，就指的就是对他们的轰炸。他说我们的回应呢将比这一次更加的广泛。这个显示出美国跟伊朗之间的停火协议是非常的脆弱的。不过我的评估从这个务实的角度出发，其实双方现在都不希望进一步这个升级战火。为什么是这样，咱们一会儿再分析所以说我觉得呢，局势很可能到此为止，不至于再进一步恶化和升级。所以今天主要就想谈这么3个话题。如果你要是觉得很好玩的话，或者对这个内容有所期待的话呢，请您点赞、订阅和按下小铃铛咱们现在呢就来首先更新一下北京的这一次飞机撞大楼的事件。这个事情是很容易让人联想到911的因为都是飞机撞大楼嘛，而且被撞的都是地标性的建筑。中信大厦是高528米，这是北京的第1高楼位于中央商务区的核心地带，离这个中南海只有几公里，周边呢还分布着央视总部等重要的设施。我们知道北京长期以来都是中国空域管理最严格的城市。今年5月份的时候，北京刚刚实施了一个被称为史上最严格的低空飞行管理措施。不仅是无人机受到严格的限制，绝大多数低空飞行活动也都必须得经过审批。在这样的背景之下，这架轻型飞机竟然如入无人之境就进入到北京的核心空域，这就成为这个事件最大的疑点。海外的这个著名的自媒体人蔡仁坤先生评论说北京最高楼遭飞机撞击，说明号称严防死守的北京空防体系出现了令人意外的漏洞。他还说呢，这个事情势必引起最高层的高度重视，并且可能会追究相关部门的责任。咱们给大家还原一下当时的情况梳理一下这个时间线。在6月26号，这个大概是晚上这个5点30分左右，属于东石双月通航的这个 B-12PP 飞机，这是一个非常轻型的飞机是双人座的。其实这个飞机我估计可能油箱也不大就估计跟这个咱们一般的这个汽车的这个油箱差不多大，就是它的这个油是不多的，油料不多。再一个它是2人座的就有点像那个美国叫 Coupe就那种2人座那个赛车式的。它那个就是进去的之后呢，那个盖是从上面扣下来，一个透明的一个玻璃盖然后的话就可以起飞。它其实是很便宜的那种小飞机非常非常小的飞机。很多人可能想学这个飞机的驾驶执照的话，就拿它先练手。它是在5点30分的时候从石佛寺机场起飞的，然后呢，大概在10分钟之后，本来是准备返场着陆的，结果呢，在18号跑道西面的那个航线呢，这个飞机没有正常的降落，而是偏出这个机场的空域，但一直保持着270度的航向飞行。这个他们当时这个机场的监控系统就一直监控这个飞机，看它一直在往这个东五环那个方向飞去，飞到东五环之后呢，就联系不上了。所以这个呢，大概就是整个这个事件的这个过程的还原大概就是这样。这个我们知道，根据现在的规定轻型的这种运动飞机，如果要在
北京飞行的话，需要同时获得民航和空军两边的批准。而北京5月份实施的新规定更进一步要求说，几乎所有的低空飞行活动都是需要提前审批。所以等于是这个没有经过民航和空军同意的飞机，你只要一旦进入北京空域的话，应该就会被所有的雷达或者监控系统发现。那么在被发现之后，在失联的将近20分钟的时间里边，空军没有采取任何措施，没有无人机，没有这个或者是比如说直升飞机等等起飞去拦截，这真的是一个非常古怪的事情哈。而且呢，这个事情好像似乎也没有就是向当地的警方通报，因为这个飞机飞过之后，你不知道会发生什么，对吧？有可能会坠毁，你不知道是飞行故障，还是飞行员自己出了问题，还是有意的这个自杀式的攻击，你不知道。那么他肯定是要出事儿的，对吧？他如果引发火灾啊，或者造成这个就是交通事故的话，那么作为警察，作为消防局的话，应该提前准备。可是实际上呢，就是没有任何一方似乎是意识到了这么一个事情。北京居民呢，这个对海外的媒体说什么呢？说这个事故大概发生1个小时以后，才有多架军方的直升机在首都机场附近的空域盘旋和巡视，巡视大概20分钟的时间。另外呢，就是说有目击者说，飞机撞击以后，最先报警的是周围的群众，然后警方随后才赶到现场。所以，如果上述说法属实的话，意味着说事件发生的初期，相关的监测系统就没有能够在第一时间预警。这也说明北京的防空啊是何等的薄弱。这个事情我们一会儿把它跟这个就是共军现在上将中将被罢免这个事情联系起来哈，因为有可能这个事件会引起进一步的这个军中的清洗。但在继续讨论这个事情之前呢，我们还是先进一段这个工商信息哈。我们知道这个很多人呢，这个都有现在的人都很在意这个牙齿的健康，很多人其实都有这个牙病。你会发现人到中年之后，牙齿变得越来越松，然后呢，牙龈会越来越往下缩。你去看牙医的话呢，牙医就告诉你说是牙周炎啊，然后呢说这个骨量不够，然后再给你一个方案就是种牙。我讲一个真实的案例哈，我有一个朋友，真的是我朋友，他不到50岁，从小牙就不太好，也不太注重口腔的健康，刷牙也不是很规律。后来发展到什么程度呢？就是他前面那个烤瓷的门牙开始松动，后面4颗大牙全部脱落，整个口腔健康的情况是很差的。后来就到美国这边去就医嘛，医生拍了片子之后告诉他说，你得全口都要种植牙，而且这个上下牙床啊都要植骨粉。美国牙医是很贵的嘛，总价大概是$65,000。他回去之后呢，没有马上做啊，他这个听人介绍呢，开始吃这个草本固齿胶囊。大概吃了3个月之后呢，他自己有一个明显的感觉，就是牙齿感觉好像是不那么松了，整体情况就感觉稳了一点，然后就回去复查，再照这个 X 光片啊，这个医生的判断就发生变化，说下牙床呢不需要再植骨粉了，上牙床还需要。那治疗费用因为不用植骨粉嘛，整体治疗费用从$65,000就降到了$45,000，那就省了2万。为什么哈？就是这个固齿胶囊啊，就是这个咱们给大家推荐的这个会起到这样一种作用呢。实际上就是中医在2000年之前讲得很清楚，就是《黄帝内经》啊有一句话叫做肾主骨，齿为骨之余啊，就是说这个人的肾呢是管全身的骨骼的，这个牙齿呢就是骨头的这个就是多余的长出来变成了牙齿嘛。所以说呢，这个牙齿本身稳不稳啊，牙骨健康不健康，它并不取决于你刷牙刷得多干净，而在于说你的骨头有没有养分，气血能不能够到达牙根，身体整体有没有在慢慢的退化等等，这就不是玄学啊，这是中医的理论。所以说呢，就这些问题是靠刷牙是解决不了的。这个固齿胶囊的话，就是3步走啊，补骨、通血、稳系统。目标的话就是让牙齿能够慢慢稳定下来，就它这个配方的话，就是能够帮助你，比如说这个能够强壮肾的功能啊，然后包括这个让这个骨头变得更加的健康啊等等。所以呢，这个很多人呢，这个不爱听哈，这个牙齿退化不是一天形成啊，所以说这个大家吃这个骨粉呢，就是这个吃这个固齿胶囊啊，也是慢慢这个要长回来哈，它也不会这个1天见效或者是1周见效。但是呢，就如果您要是有这种牙齿松啊、牙龈退啊或者牙周的反复呢，建议您就是这个服用3到9个月，每天2次，每次3粒。这样的话呢，就是这个牙齿就能够比较健康了哈。它不是药品啊，这就是一种保健品了，牙齿的保健品。这个产品是在美国的这个本土生产的，而且是在美国食品药品监督局是注册的，没有任何添加剂。
感兴趣的朋友呢，可以点击视频下方的链接哈。然后呢，这个大家这个吃之前呢，最好照一张相啊，然后呢，再过一段时间，过几个月再照一下相，大概就能够判断出来哈，这个东西是不是有效了。OK 好，咱们现在呢再回过来接着聊哈，就是这个飞机撞大楼这个事情。这个现在呢跟这个事故相关的视频图片，咱们在这里面不方便展示哈，展示的话有可能会这个就黄标了，咱们就拿嘴说。相关的这个视频呢、图片呢、讨论的这些帖子都没有办法这个发出来，很快就被删除。包括就是那个飞行员从高空拍的他那个整个人的这个照片，其实都有的哈，在网上大家去搜一下，不行你可以到我的那个就是X 平台啊，或者是推特这个账号上，你可以去看到我的时间线上有这个照片。那现在的话呢，就是说当然网控啊这种控评啊删帖等等，这是非常正常的哈，就是中共这个必须做的事情。但是呢，就是说让人觉得非常蹊跷的就是北京对这个空域的管理啊，是有着那种偏执的性的那种规定的，几乎是一种清零式的禁令。因为中共这边的话，他们很清楚哈，就是现在俄乌战争也好，或者比如说你看的美国跟伊朗之间的这个战争，无人机啊发挥了非常非常重要的作用。所以像北京这边的话是全面禁止无人机啊，禁止飞行，禁止销售，禁止贩运，就是禁止运输。大疆无人机在北京的门店是全部下架的。所以呢，中共很知道，就是这种无人机它能够产生的这种杀伤力啊，或者是说它能够给中南海带来的风险。而且这种无人机的话，它不仅仅是会撞你哈，它可能会执行侦察任务啊，这个航拍啊，它可以投弹，甚至可以用于这个刺杀行动。所以说呢，在这样的一个清零式的禁令之下，每一台无人机出事都可能会被视为一个重大的政治安全事件啊。所以说我觉得中南海目前最担心的就是风险嘛，所以我觉得习近平啊肯定是睡不着觉了啊，就是他说不定会出台什么更加就是严厉的政策。不过呢，就是你也可以看到哈，就是长期以来北京这个无人机啊，就是被卡得死死的哈，是因为中国的老百姓真的很听话，政府不让干，他们真的是不干，因为他知道干了之后后果很严重。但是呢，如果真有一个不怕死的啊，就像咱们刚才说的这个刘俊华啊，当然他是故意的还是真正的这个是这个身体出了状况还是操作失误，咱们不知道哈。但真有这么一个人的话，好像北京也没什么别的办法。咱们刚才讲，就是这个事情发生之后呢，有可能会引发一场就是这个中共对这个军队的进一步的清洗。就是这个事儿的话，咱们就说一下这个人大刚刚罢免了这个15名人大代表资格的事情。在这个罢免的人中呢，最引人注目的无疑是政治局委员马兴瑞。政治局是副国级嘛，除了他之外呢，还有一个就是原重庆市的市长啊，也是重庆市委副书记胡恒华。实际上这一次还有一个人本来是应该罢免，但是没有被罢免的是重庆政法委的书记叫张安江。但张安江呢，这个号称是这个因病死亡。不过这一点非常的蹊跷，因为凡是因病死亡的人大代表，人大都要表示哀悼的。但在张安江死了之后，人大没有对他表示哀悼。所以很多人说他是自杀身亡，主要是为了保住这个更重要的人啊，从他这线索就断了。但是他死了嘛，也就没法追究了。所以呢，他以前可能贪污的钱财呢，也就给他们家留下来了啊，有可能是这么一种情况。但是 anyway 哈，就是现在马兴瑞被罢免，然后呢胡恒华被罢免，还有就是马兴瑞的旧部啊郭永航，广州市委书记，还有就是国家金融监管管理总局的局长李云泽，这都属于正省部级干部哈。然后呢，还有就是这个安徽省委原常委，这是副省部级干部，就是叫做费高云。另外还有贵州的2个地方的官员。这个另外就是6名共军的高级将领失去人大代表资格，3位上将，3位中将。3位上将是中央军委装备发展部的原部长许学强，还有空军原政委郭普孝，还有西部战区原政委李凤彪，这是上将。那么3个中将的话呢，是联勤保障部队的原司令王抗平，南部战区陆军原政委尹红星，还有网络空间部队的原司令张明华。这个按照中国的法律哈，人大代表资格一旦被地方人大或军队人大这个罢免的话，全国的代表自然就终止了。这个很多人可能觉得到目前为止，像苗华呀，像何卫东啊，像张幼霞呀，还有刘振利啊等等啊，到目前为止，
这个还没有对他们进行审判啊，甚至张耀霞、这个何卫东啊，还有刘振立他们的人大代表资格还在保留，是不是意味着说习近平会有所妥协？这个我觉得走到这一步，习近平已经没有什么妥协的余地了啊，就是如果他妥协，退一步退两步，退两步的话就全线崩溃了。所以说习近平是绝对不可能妥协的。对这些人的处罚，我觉得只能说明调查还在进行中。如果习近平想把这些人轻轻放过的话，那么现在其实就可以终止调查，然后呢随便挑2个比较轻的罪名，然后呢一判就完了，是吧？如果是这种情况的话，那现在已经把他们的人大代表资格罢免了，所以没有被罢免，在我看来不是好事啊，不是好兆头，反而是他们的问题很严重啊，还在继续深挖当中，而且可能还会牵连到很多其他别的人啊，这个是我对这个事件的解读了。接下来咱们再说一下这个美国和伊朗在海湾的冲突这个事情哈。6月25号的时候，伊朗向霍尔木兹海峡航行的一个新加坡籍的货轮，这个叫 MV Ever Lovely 啊，发射了4架自杀式的无人机。川普是非常恼火，这个4架无人机呢，有3架被击落了，还有1架这个击中了货轮，造成船体的受损，但是呢没有出现大规模伤亡。川普在跟记者开会的，就是这个记者会上也提了这个情况哈。但是呢，美国方面认为这违反了双方1周之前达成的停火安排。川普后来就发了一个推文啊，他说这是一个 foolish violation of the ceasefire， 就是对停火协议的愚蠢的违反。川普用的这个词啊是愚蠢，他没有用这个什么 blatant 什么之类的，这个明目张胆的，他没有用这个词。foolish 的意思就是说你蠢，你干了这个事情。当时我看到川普讲的这个话，感觉川普其实是试图对这个事情的严重性降级的。同时的话呢，就是当时我觉得你怎么发这么一个推文就完事儿了吗？啊，难道这个伊朗炸完就完事儿了吗？我期待着川普能够有后续的行动啊，但是从这个推文本身来看的话，川普没有说他会采取后续的行动。我估计哈，他周边的人在给他施加压力。川普可能不想打，但是别人告诉他不打不行。于是呢，在今天隔了24小时以后，这就是其实要是川普真的很强硬的话，当时就打了。犹豫了24小时，有可能很多人向川普施加压力，所以呢，美军的中央司令部在今天发动了空袭。美军攻击的目标主要是伊朗无人机的储存设施，还有导弹的储存设施，还有海岸的雷达站，还有部分指挥控制设施。攻击地点主要在伊朗的南部和靠近霍尔木兹海峡沿岸的地区，包括格什姆岛附近的这个军事设施。美国强调，这一次行动是处于有限的报复啊，不是恢复全面的战争。然后副总统万斯呢说，暴力呢将以暴力回应啊 ，violence will be met with violence。所以你可以看到，美国这边的话呢，虽然打，但只是做一个姿态，并没有想全面的升级战争，也没有想撕毁这个停火的谅解备忘录。那伊朗这边的话呢，马上在挨揍了之后，也要这个展开报复。那么现在伊朗对美国这边的这个袭击啊，包括驻海湾的美军设施，包括这个美军的部分雷达和它的军事据点。伊朗方面的表态是这样的哈，他说这次行动的话呢，是属于对美国侵略行为的回应，并且警告说，如果美国继续攻击的话，将进一步扩大报复。到目前为止，双方都没有公布造成重大人员伤亡的消息，等于是双方都在控制这个打击的规模。这种打击更多是一种姿态啊，而不是一种甚至连战术性的都谈不上。我严重怀疑，伊朗在向美国发射这个无人机或者导弹袭击之前，美国在向伊朗发射这些导弹之前，已经事先通知了对方啊，让他们的人员避一避啊，马上要炸这个地方了。所以总的来看的话呢，就是虽然这个双方互相之间这个又开始亮肌肉啊，但是我觉得双方都试图去管控这个冲突的这个 level 啊，这个冲突的级别。因为什么哈？其实呢，霍尔木兹海峡如果被封锁的话，伊朗就没收入。这个不管是毛拉政权也好，还是这个伊斯兰革命卫队也好，他们都想要钱。所以呢，如果真的跟美国之间发生全面的战争的话，或者恢复战争的话，伊朗的钱就没了。现在伊朗眼看着美国可能要解冻240亿美金给他，
以前伊朗的资产被控制的这个240亿美金解冻了之后还给他。再一个呢，就是美国这边这个他自己不出钱但是呢愿意帮助伊朗筹这个海湾国家或者谁筹这个3000亿美元的投资。所以对伊朗来说的话，跟美国现在直接开干的话，有可能会让煮熟的鸭子飞了，那就钱到不了手。所以他们并不想跟美国之间发生直接的冲突或战争。美国这边也不想，因为川普的话很担心战争重新爆发，油价上涨，然后呢这个通胀上行，没有办法降利率，然后呢中期选举的时候川普失利。所以从务实的角度出发，双方都不想撕破脸。但是呢双方都想做一个姿态，伊朗就是想对外宣布他们对霍尔木兹海峡的控制权，说尽管现在商船在走，我得让你明白，你能走是因为我同意，如果我不同意你走不了。所以伊朗时不时的会在霍尔木兹海峡去搞出一些事，制造一些摩擦，来刷这个存在感，宣示他们对霍尔木兹海峡的控制权。这个是伊朗的打算那美国这边的话呢，一直是说要让霍尔木兹海峡完全免费的开放，所以呢二者在这方面的话是有冲突的，到底中间在什么地方能够达成妥协，所以双方都在试探对方的红线。而且他们在考虑的是，如果我走这一步的话，对方会不会开战比如说伊朗说你不听我的，只要没有走我伊朗划定的航线的话，我就拿无人机炸你。在这种情况下，这个美国会不会报复？从伊朗来看的话，他们的解释是说，我没有说霍尔木兹海峡关闭，但是呢我要求你的是走我划定的航线。这是伊朗试图对外传递的信息，意思就是说千万别忘这个地方是这个此山是我开，此树是我栽。所以伊朗这方面的话呢，他是为后续的霍尔木兹海峡收费做准备，同时的话他也想通过这样的袭击形成一个既成的事实，就是海峡是伊朗想开就开想关就关的。那这样的话就能够对美国造成威胁嘛。那美国这边的话呢，他也不能够允许伊朗对海峡的控制，因为这毕竟涉及到全球的能源安全问题。如果要是这个海峡落到伊朗手里，对美国来说的话实在是太丢脸了就如果还要交费的话，等于直接打了川普的脸嘛。所以说川普也不能够允许。所以你会发现这个谅解备忘录从最开始签订的时候，双方就文本的本身都有不同的理解。伊朗说霍尔木兹海峡是开了呀，全开了呀，但是你得走我画的这条航线才行川普说霍尔木兹海峡开了就是开了，这国际水道你说了不算，应该是走哪儿都行。所以实际上伊朗和美国现在这种冲突的话，都是打给国内的人，他们自己国内的人看的。伊朗会跟国内人讲，看我挺强硬的这海峡是咱们的，以后咱们拿它挣钱。川普呢是说，哎呀，这个海峡的话是国际水道他要是想封锁的话，我就炸的。那我们美国才是老大，我们美国才是在这里说了算的。所以双方的这个对同样的文本理解不同，也就埋下了未来撕毁这个文本的这个就是相当于埋了这么一个种子吧。但是呢就是在中期选举之前我认为在中期选举之前的话，双方都会比较克制在美国的中期选举之前，双方都会比较克制。那现在就是未来的几天可能会发生什么第一种概率最高的就是有限报复或者彻底停止，然后呢伊朗就放任这个商船离开，但是呢会不断的拿嘴说这是我们的，这是我们的等等，这种可能性我觉得是比较大的。第二种可能呢就是说双方可能都会宣称这个停火协议仍然有效，但是呢还在互相之间进行有限的报复，外交渠道呢不会完全关闭这是第二种可能。第三种可能的话，当然就是如果出现比如说美军基地有人被炸死了或者霍尔木兹海峡真正关闭了，这个时候美国可能会发动更大的军事行动，但这种情况我认为基本上来说是不会发生的。那么伊朗呢，其实他跟美国在谈判的过程中还经常找一个借口就是说美国没有诚意，因为以色列现在还占据了黎巴嫩的土地还在跟这个真主党打。所以呢这个伊朗现在力图施压美国，让美国再施压给以色列，让以色列从黎巴嫩的南部撤军。今天呢发生了一个蛮重要的事情大家可以看到这是这张图是张照片。
美国的国务卿马可·鲁比奥把这个以色列和黎巴嫩政府给拉在一块儿。我们知道这个黎巴嫩政府啊，它实际上是民选政府，这是有合法性的，而真主党是黎巴嫩政府控制不了的另外一支军队。那马可·鲁比奥是想要做到一个什么目标呢？就是黎巴嫩南部有一块地方现在是被以色列占着，然后呢，伊朗以此为借口，就说这个美国必须约束以色列，让以色列从这撤军。以色列说我不能撤，我撤了之后的话，这个对我的这个安全威胁太大，因为真主党会从这个地方向我发射导弹，所以黎巴嫩就占着这个黎巴嫩的土地就被以色列给占了啊，就这块土地就被以色列给占了。然后伊朗就要求以色列一定要撤军，以色列说我坚决不能撤，涉及到我国家安全问题。那现在这个卢比奥想了一个什么辙呢？就是把就是这个黎巴嫩和以色列这两边人拉到一块儿。黎巴嫩这边的人的话是黎巴嫩政府民选政府，因为这个民选政府他们也不喜欢真主党啊，觉得真主党不可理喻啊，而且就是也不听，它是一个独立的于政府之外的力量啊，相当于另外一个政府。所以呢，马可·鲁比奥说 OK， 以色列如果你要是觉得你不撤军就不安全的话，那现在我们让黎巴嫩自己的政府军住在这里，也就是说把真主党这个毒瘤呢交给黎巴嫩自己的民选政府去处理，好吧？那中间现在放着黎巴嫩政府的军队的话，那以色列应该是安全的。希望呢以色列能够就此撤军。那这个消息啊宣布以后，当然这个美国不能只是拿嘴说一说，说这个黎巴嫩政府就交给你了，你得把你们的真主党管住了，你得给他提供武器啊，给他提供情报，然后呢给他提供钱。所以卢比奥呢就说，这个美国呢将向黎巴嫩提供1亿美元的叫做人道主义援助啊，你可以买粮食啊、买能源啊什么之类的。同时呢，美国将向黎巴嫩武装部队提供超过3000万美元的支援啊，这个当然对美国来说是不是什么特别大的一笔开销了啊，3000万，但对黎巴嫩武装部队来说的话，好多钱。所以，我以前经常讲这个道理哈，美国呢，有的时候大家觉得又为别的国家花钱啊，觉得自己很亏，但是你要知道，如果这个钱花下去的话，能够维持国际秩序，能够维持美国的这个国际上老大的这个地位的话，对美国来说，他将来能够挣的钱比这个花的钱要多得多。所以这个川普政府现在还是同意了哈，向黎巴嫩给钱，一共是1.3亿美元，当然不算特别多哈。所以呢，这样的话就有可能在真主党被黎巴嫩政府控制住以后，以色列安全了嘛，就可以撤出黎巴嫩。这样的话呢，这个伊朗也就没有话讲。但是就是卢比奥也在讲，就是这个真主党它不是民选政府，它是一个恐怖组织啊，所以说对美国来说的话，这个真主党是绝对不能够信赖的。他们的目标现在就是我不干你，也不让以色列干你，然后我让黎巴嫩政府自己去干你。当然这个就是协议一签署之后呢，那伊朗当然非常的愤怒。那伊朗呢现在就是给黎巴嫩的真主党呢就下令，就是5个字叫焚烧黎巴嫩啊。于是呢，在黎巴嫩政府和以色列签署协议之后，真主党的支持者在首都贝鲁特发动骚乱啊，并且呢企图发动政变。所以这个美伊谈判中间还是真的有很多的关卡哈，就一关一关的话都得往前闯。那另外呢，就是美国和伊朗之间的冲突呢，使得通过霍尔木兹海峡的船的数量也变少了。周4的时候通过的这个船只数量啊，从70艘下降到54艘，到周5的时候，现在到中午的时候大概只剩下14艘穿越。所以这个美伊之间的冲突的话呢，确实可能就是第一不会短期结束哈，第二的话呢，对国际油价还是有很大的冲击的。OK， 那么这个呢就是今天想跟大家聊的这么3个话题了哈。如果你要是觉得我们谈的内容不错呢，就麻烦您点赞、订阅和按下小铃铛啊，并且把咱们这个频道呢传播给更多的朋友。我们下次节目再见。